你就等着屁股开花吧。妈妈，防晒霜记得拿，游泳池那里好晒的。咦，宝贝，我们走，先去买点冰西瓜。是妈妈真偏心。算了，让爸爸带我去游泳池。不是老公，我说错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好啊，李小丽，家务就交给豆豆，玩就带佳佳，欠五个月的零花钱豆豆给，还有今年的马桶全部一刷了。